小朋友们好呀，我是教你们数学的丽丽老师。好，今天我们要复习的内容是十以内数的组成、分解及有关加减法。好，我们不上课本里的内容了哦，老师要带着小朋友们复习，不是课本里面的内容。好，昨天我们复习了什么？复习了分解，对不对？复习了分解。等一下啊，我们复习了这些分解，对不对？二可以分成什么？一和一啊，对不对？分解呢，又可以用什么符号来表示呢？可以用减法符号，对不对？二可以分成一和一，也就是说，二减一等于一。好，那么组成呢？组成就是干嘛？要把它合起来，对不对？啊，组成是变多了啊，一和一组成多少？组成二，一和一组成二，可以用什么符号呢？可以用加法符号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一加一等于二，好吗？来，我们再看三的举一个例子哦。好，三可以分成什么？一和二，也可以分成二和一啊。好，分成是减，对不对？三减一就等于二，三减二就等于一。那么组成呢？组成就是要把它们合起来，把下面的这个合起来。一和一，二组成三，二和一组成三啊。用加法，也就是一加二等于三，二加一等于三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四啊，四可以分成什么？二和二，对不对？还可以分成什么？一和三，三和一，对不对？好，也就是什么？四减二等于二啊，或者是四减一等于三，四减三等于一啊。那么组合就是下面的二和二组成四，也就是什么？二加二等于四，懂了没有？好，我们再来看五啊，五可以分成什么？二和三。用减法的话就是五减二就等于三，五减三就是什么？等于二。好，组成是什么？二和三组成五。用加法的话就是二加三等于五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六啊，六可以分成什么？一和五，或者是五和一，对不对？用减法的话，就是六减一等于五，或者是六减五等于一。好，组成的话就是什么？一和五组成六啊，一加五等于六，五加一也是等于六。好。七可以分成二和五，或者是五和二。好，用减法的话，七减五等于二，七减二等于五，组成二和五可以组成什么？组成七啊。用加法的话，就是二加五等于七，五加二等于七。好。八可以分成三和五，或者是五和三。用减法的话，就是八减三等于五，八减五等于三啊。组成的话，
3和5组成8，5和3组成8。用加法的话就是3加5等于8，5加3也是等于8。再来看9的分解哦，只是举一个例子哦。9减3等于9可以分成3和6，也可以分成6和3，对不对？好，用减法的话，9减3就等于6，9减6就等于什么？3。好，那么组成和分解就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3和6可以组成9，6和3也可以组成9。用加法3加6等于9，6加3也是等于9，好吗？如果是减法就不一样，9减3是等于6，9减6是等于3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10可以分成什么？4和6，或者是6和4。好，用减法的话，10减4就等于6，10减6就等于什么？等于4。好，4和6呢组成什么？组成10，6和4也是组成10。用加法的话，4加6等于10，6加4还是等于10。好，懂了吗？好，可以分解和组成可以把它结合起来哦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考试的话会有这样的题目哦。小朋友们看了会不会做呢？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有几个蝴蝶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有5只蝴蝶，对不对？我们先把它写出来，有5只蝴蝶。好，这5呢就是这个数字，看到了吗？代表这个数字。这边左边呢就是这个。这边右边呢，就是这边右边的框框里边哦。好，那么5只蝴蝶分出去左边几只？1、2、3分出去左边3只，右边几只？1、2分出去2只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左边要写多少？3，右边要写多少？2，对不对？如果老师没有说是分出去多少的话，你可以写其他的五的分解有好几种，对不对？5可以分成什么？1和4，4和1，2和3，3和2，对不对？这些都可以写。但是这里呢，已经分出去了，你看这里分出去3个只，这里分出去2只，所以你不能写1和4，听懂了吗？昨天还有小朋友没有看图，然后自己写了哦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5减3等于多少？5减3等于2，5减2呢等于多少？等于3。好，老师把它擦掉先。好，你看5减掉3呢，减掉这个就等于这个。好，这个5减掉这边，减掉右边就等于什么？这边左边，好吗？5减3等于2，5减2等于什么？3，5减3等于2，5减2等于3。好，这里把它写出来，这里。好，这个是今天小朋友们要写的作业哦。不用画画，ไม่ต้องวาดนะคะผมใช้สามโลเนาะ对吗อะไร没有跟难一个理论手压力，好吗？填多那个包，写数字就行了哦，不用画画。好，这一题还有好，如果出这样的题呢，小朋友们会做吗？你看有几只蝴蝶，我们来数一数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有几只蝴蝶？有5只蝴蝶，对不对？减是干嘛？把它分掉，把它减掉，对不对？5减
几只？1、2。5减2等于多少呢？这一次呢，老师不会这样划掉，老师不会把它们这样划掉，知道吗？小朋友们要看符号，要看符号。小朋友们要看符号哦。5多少？5减2。5减掉2只，还剩几只呢？啊，还剩3只蝴蝶，对不对？你就要再这样写。但是呢，小朋友们不用画，老师就列了这样的，小朋友们就按照这个写出来就行。5减2等于什么？等于3。小朋友们就写这个就行了哦，写数字就行了，不用画啊。好，我们再来看这个是什么组成？好，这里左边有几只蜜蜂呢？有2只。右边有几只？1、2、3、4、5，有5只。好，老师把它合起来放到一起，总共有几只呢？我们一起来数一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总共有7只，对不对？2和5组成7，也就是2加5等于7。好，那么你看这个上面的左边框框，这里边我们要写什么？写2。好，右边呢我们要写多少呢？右边要写5。下面这里好，2和5组成多少？组成7，2加5等于7，对不对？好，2加5等于多少？2加5等于7。好，5加2也是等于多少？等于7。好，再举个例子哦，如果是考试的时候来了这样的题，小朋友们要怎么做呢？没有减，那么就是干嘛？要加，要把它合起来，对不对？左边有几只？左边有2只，右边有几只？1、2、3、4、5，右边有5只。那么我们要干嘛？把它合起来变成几只呢？2加5等于多少？就一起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2加5等于多少？等于7。懂了吗？明白吗？好，今天的作业呢，การบ้านของวันนี้นะคะ，写这个不用画画，还要写这个不用画画，那你要看图然后写哦，然后这个不用画画，这个不用画画，就是4道题，然后这个1、2、3、4、5有十题计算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老师带小朋友们做2题。好，6加0等于多少？0表示没有，所以6加0还是多少？还是6，好吗？好，那么我们对，等一下啊。嗯。做这个吧。好，好，好，0加1等于多少？0表示没有，加了一个也等于几个？也是等于1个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2减0呢？2减0，0表示什么？0表示没有，所以2减0还是等于2。老师说，老师有2个糖，吃了0个糖，老师吃了没有？没有吃，对不对？还剩下2个糖，懂了吗？好，
那么小朋友们自己做哦，有不懂的题呢问老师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拜拜。好，老师再强调一下，这些内容不是课本里边的内容哦，小朋友们要看视频，然后老师会把图发到群里边。写这个不用画画，一二三四，有4个这样的题，然后有加减10个小题，好吗？好，小朋友们，拜拜。